展露所有，必先自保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向外展露自身優點，務必具備自保嘅能力。年輕時唔懂得收斂，習慣將條件、財富同真心隨意顯露，未顧及人性當中嘅陰暗。慢慢領悟，倘若願意展露自身財富，就要有底氣，令貪慕妒忌嘅人不敢隨意加害。倘若願意交付一片真心，就要學會細心甄別，分清對方本性嘅善惡。世間從冇無端到來嘅驚喜，所有禍患亦都暗藏伏筆。兩個人能夠長期傾談，唔取決於日常話題多有趣，重點係雙方都願意持續交流，彼此同步珍惜，先屬於緣分。只有單方面執着堅持，只會變成無謂嘅糾纏。難道毫無戒備，隨意展露全部，就唔會招惹有心人覬覦？我係子琳，撞好底牌，謹慎是人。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